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这日看起来淡薄仔复杂。这日读做雅歌雅雅第四条，雅意思就是用手指头啊，或者是滚来尾溜甲物件挖出来意思，咱讲雅气。另外这日嘛会当读做鸟，乌耳啊，咱讲是鸟耳啊，嘛人讲是鸟耳屎。另外，喙翘翘、喙创个尖尖，伫咧挤某一个物件，或者是挤某一个人，咱讲鸟喙。有一个较特别的用法，就是一个人无名翘起，有人讲鸟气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拄则讲到雅气，就是甲吊伫咧目的刺拣出来。第二个词读做鸟喙，是咧讲一个物件，或者是甲人喜人的时，甲喙创个尖尖翘翘，代表讲就是安尼这个表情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老母叫囡仔斗料理鱼仔，先甲鱼仔雅气，刷来搁再鸟喙，意思就是叫囡仔斗骹手。结果囡仔当作看无，完全拢无反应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雅，另外一个音读做鸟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